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现代先学研究与科学训练法》第4集。你的本体觉受能力是否已经显著的提升？没关系，身心的锻炼从来就不是一朝一夕，也不是想到了才练一下，而是经年累月、持之以恒的训练。学仙学佛是一辈子的事情，急躁不得。现代人普遍背负着庞大的生活压力，永远有忙不完的功课，做不完的工作与家事，因此有计划、有规律地安排时间练习，让身心的锻炼成为每天最放松与享受的时刻。每当练习完，身心会变得更强壮与觉醒，来面对明天的挑战。勇敢面对与克服时时刻刻人生的难题，才是真正的修炼之道。今天我们回顾第1集的主题，用上1集意念科学和筋膜理论，来谈谈凝思在生理上会产生什么变化。首先，凝思的意识焦点会凝聚在大脑的什么位置？答案是松果体。松果体在所有腺体当中是人体内第一个形成的腺体。松果体位于大脑中央，却是一种对光很敏感的器官。有大量证据表明，松果体具有感光组织结构基础，而且有完整的感光信号传递系统。充满视网膜色素的松果体常被人称为第3只眼。人的肉眼也只是如照相机一般的镜头，拥有对焦和采集光线的作用，而松果体却是像照相机的 CCD 或底片，而起真正感光成像的作用。英国曼彻斯特大学的阿罗宾·贝克教授发现，在松果体的前方有一个生物磁场，它可具极射线，并能起到扫描图像的作用。松果体在人类幼年时体积最大，然而随着年龄的成长逐渐钙化、萎缩，也直接影响连接松果体的深前线筋膜，导致松果体部位筋膜的粘连，造成筋膜内神经感觉受气的退化，使得与生俱来的内视觉的功能也随着年纪增长而丧失。关于内视觉，你可以参看第3集的内容。接下来，我们讲讲埃及的荷鲁斯之眼。荷鲁斯之眼 The Eye of Horus， 又称真知之眼、埃及乌加眼。它是鹰头神荷鲁斯的眼睛，代表全能全知之眼。其形状与大脑中以松果体为中心的解剖图有惊人相似之处。在古埃及语中，荷鲁斯之眼称为华迪特。古埃及历史最悠久神奇之一，眼镜蛇女神华迪特相同，所以这个符号最早是代表沃杰特的眼睛。沃杰特是代表太阳的神明，这个眼睛意味着沃杰特无所不见，能察知世间万物的神圣之眼。松果体的形象常在古代神圣的壁画或图腾中出现，甚至佛陀头顶的形状都有如松果。现在回到玄关窍和凝思。凝思就是将意念聚焦在松果体，让神经中枢传达个就位，预备地指令到松果体区域。该区域的血液流动与连接松果体的深前线内筋膜的神经感元运动、生物电磁场等开始活络起来，这就是松果体活化的过程。一旦松果体完全激活，筋膜粘连打通，该区域的筋膜感知系统、电磁场便完全的启动，
对于体内和外界的能量波动，例如声波、光波、生物波，甚至科学领域所谓之另一个维度的波动等，达到了完全的觉知状态。这样的觉超越了普通人的觉知，所以称之为大觉。而达到大觉境界的人，就被大众称为觉者。现在回头看，性命法诀明旨说道：运用思维，念念不离此窍，行、立、坐、卧，心心常在此窍，一转瞬间，亦不可忘却此窍。悍然心清气爽，浩然气畅身壮，既然无思无虑，豁然知空不空，了然悟性。真性功夫至此，自然精神朗发，智慧日生，心性灵通。忽有一点真阳从中而发出，此为玄关现矣。至此一窍，则金丹大道之能事尽矣。所谓得其一，万事必是也。到此，修仙最重要、最关键的秘密与原理，用最通俗、最现代的观点分享给有缘的你。这不是巧合，而是命中注定。凝思的功夫，禅宗也有，称之为参话头。参话头最早可以追踪到黄渤西运。在文献上，最早有记录教人看话头的是黄龙慧南与五祖法眼，但是把这个方法发扬光大的，则是大慧宗皋禅师。大慧宗皋提倡学者参究赵州禅师的无字公案，他鼓励学者起移情，以移情参究公案而得到开悟。上述讲的移情，就是沉思的意思。借由一些没有逻辑，例如托死尸的是什么人，或无解的问题，如万法归一，一归何处，引导让人进入沉思的状态，最后激活松果体，打通筋膜粘连，达到觉醒状态。这就是古老开悟的方法。我们谈到了道家、禅宗激活松果体的锻炼法，那么藏传密宗又是怎么训练松果体呢？答案是专注的观想。藏密行者将注意力完全聚集在脑海中创造的画面，也许是一个小点或一幅图像，通常是唐卡，也就是佛、菩萨、金刚的画像。将意念聚焦在松果体是预备状态，就像100米赛跑的预备姿势，而意念开始进行创造画面，则是行动状态，就是听到枪声开始进行100米冲刺。因此，松果体与身前线的活动更频繁与强烈，这就是为何修密宗的行者比较容易拥有特异能力的原因。但因为密法所产生的内在活动较为强烈，如果没有具经验的上师带领，比较容易出现能量失控的状况，而造成幻觉或精神偏差。因此，在密法方面，本系列只做科学性的研究，不详述修炼法门。现在所有的密法都已经不是秘密，在网络上都找得到。不过修密有修密的规矩，学习密法前还是需要找到一位具格的上师传承才可以。意念的行动可以是创造画面，但一般人容易忽略了另一个重点，
就是意念也可以创造声音。所以密宗有持咒门。现在来介绍道教《封神演义》里的准提道人。方湖外史是明代道人陆西兴撰写的内丹丛书，同时开创了道家内丹东派。有一说，《封神演义》就是他创作的。准提道人法力高深，与太上老君、元始天尊同辈，是混元大罗金仙的级别。准提道人是一个开明人士，他多次来到东土度化有缘人，对东方道教颇为了解。而他又是西方教的二教主，对佛学文化自然更是了如指掌。他的身份是诸佛菩萨之母，菩提祖师，也就是佛教的准提佛母。于此，我们推广佛道共同所推崇的圣人准提佛母所传的准提咒。在作为练习冥思聚焦的同时，内心默念准提咒，以便可以快速激活大脑内的松果体。准提咒属于广传的咒语，所以在修法规矩与安全性上不会有问题。不论佛道行者，皆能蒙受庇佑与祝福，感应道交，安心修持，多多益善。关于准提咒怎么念，可以参考影片下方的连结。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欢迎留言、按赞与分享，点击下方订阅，持续锁定关注唯仙学修炼课程频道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会。